大家看一下李嘉诚同款。我现在感觉我戴的这个表啊，超屌，成功人士的感觉啊，给你们看一下李嘉诚同款。由于没有找到女仆啊，咱们现在去找东西吃。我们把那个所谓的香港美食都快整个遍。现在不急着吃饭啊，咱们喝点东西，吃点那个小吃是吧？是。它这边小吃有啥呀？椰汁红豆冰。椰汁红豆冰是吧？是。这上面冰淇淋吧？奶油。奶油。对。有点太那么一丢丢甜了。流心芝士夹心西多士。对，西多士是西多士就是这一块，就是说叫西多士。哦，就是这炸的面包，把它对这对角线切一半，不就是三明治吗？啊，你可以这样理解。反正对我来说，西多士这东西呢，是香港必吃的。哇，感觉可以啊，一点都不腻。是，就我们喜欢中间不要太甜，也不要太咸。哎，对，刚好就是。对，它也不甜也不咸。是，但是你能吃出它那个质感。香港厨师就不一样。对，这就是素炸那个你们叫鸡腿，这个是土豆，这个就相当于下午茶。对啊，下午茶了。上午是早茶，对，然后呢，下午茶就是我们通常下午茶西方的西式的，然后就再加上晚餐，对，晚餐稍微正式一点是吧？对，早茶、下午茶，然后到晚餐。就我们很小就是说5点钟吃饭，这扒肉都扒的没了，对，把整个鸡腿扒拉了，好，那可以上手吃了，整起来。这个就是龙凤嘛，对，龙凤里面有柠檬，新鲜的柠檬，还有腌过的咸的柠檬。也是我要的这个呢，对，就是咸的柠檬。对，不，它不是黄瓜吧？不是，怎么长？不是。那这个是我的是吧？对，来了啊，来了，一倒下去搅拌一下，再喝。这个留着是吧？是。然后这个搅拌一下，压一下，对。试试感嚼，有点害怕。怎么说呢？比可乐好喝，真比可乐好喝。它虽然说咸了，但它不是太咸。对。你说酸口味呢，它也不是太酸。对。就是3种口味刚好，对，刚好重叠在一起的那种感觉。所以说，这个就是香港人的智慧。